哎呀，海螺，嘿，嘿，嘿，我的个天哪！你看，没拿稳，不算脏，这边可能要下雨了，风大。去掉。现在这一大块，想怎么造就怎么造。还是要吃小一点的，壳它就没那么大，是吧？小一点的也好一点。除了壳以外，你说还有啥？所以吃这种大的不划算，对吧？